我解渴。大！今天雨很大哦，不过咱们不慌，到桥下来钓哦，不要开这里不起眼哦，下面经常钓到大货的。现在水位很低哦，咱们准备工作先做起来哦。潮水涨上来之后呢，只能钓20分钟哦，淹没了呢就钓不了了，每次这样哦。大哥，这几天有多少钓友钓过了，心里有点慌嘛。咱们准备工作先做起来哦，引条，低成本哦，6块一包的海蜈蚣哦。趁现在水位没涨上来呢，咱们把大洞呢都放着哦，不然的话淹没了呢就找不到了。只要水位涨上来了，石缝下的泥洞里哦，蟹虎就会出来觅食，最活跃也是最好钓的哦。潮水涨得非常快哦，不过咱们只能钓20分钟哦。好，这边也能钓到了，水位涨上来了，写着的呢洞。我解渴。大！可以哦。这块区域一直没钓过哦，蟹虎会出来觅食了呢，这时候最好钓了。可以哦，朋友们，跑了，在这里还会有的。好，有了。大哥，还会有吗？还有，这次久一点了。好，拖着，好，可以。轰，抛进去。解渴，这太小了。叫你爸爸妈妈来哦，你说这个能钓到来，一般都会放掉的哦。朋友们，天气太热了，走来走去呢，脸上都是汗，先拿纸巾擦一擦。这是我买的抽纸，亲肤柔软，湿水不易破，还有这么多才不到20块钱，全都是抖音商城买的，点我评论区看看，能直接买到同款。我还给大家争取了65元达人专属券，快点去评论区看看。哇，有水了吗？有一点点水了啦，直接拖进去了。喏，可是我抛不进去啊，外面没水。来，小卡拉米。这条蟹虎我算服了，等了多久啊？没有水的时候开始钓的呢，放着呢，终于拖下去了。大！这么大，这么难钓，钓非常难钓，引条呢放下去就出了，很奇怪有没有？是不是被钓友们钓划口了？这条可以哦。大蟹虎呢有一对的，我继续放着哦。直接拖下去了，这条感觉大家伙。解口。拖进去了大，还在，还在。朋友们，我以为这条肯定要跑掉了，大腿呢白拍了，跑掉呢都是大的哦。潮水淹没了呢，有些石缝就找不到了，这里钓不了了，咱们到里面还能钓一会儿。来了。大小收竿鱼了。收竿鱼。那朋友们，今天潮水小了，上面呢都涨不到，也钓不了了。水位呢只能涨到这里哦。不过现在已经退到8分潮了，也钓不了了。桥下真的是极品钓点啊！想不到今天还能钓到大货。有些蟹虎鱼呢从滩涂里面的泥洞里钻出来哦，随着潮水呢游上来也有的哦。所以我们不定时呢来这里守一守。